9点了。点灯师，各位，点灯师领任组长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候选人学习导读，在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，感恩。开经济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绝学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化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耶。若将妄语诓众生，自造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缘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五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心中卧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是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捉。即灭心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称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真缘佛所应，在夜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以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禅难可测。近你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坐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世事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谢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吐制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指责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榜起怨亲，何表无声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老裂。相向奔波，狮雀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草溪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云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如毒药也咸咸。我师见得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
沉吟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。绝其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尽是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结使如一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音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，敏历历。不是标行虚事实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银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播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足气有足空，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，妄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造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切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空虚物雅暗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莫得。莫使说，说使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惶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事朝夕事。第一迦叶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除
能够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恶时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胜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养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欲得不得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谄媚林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柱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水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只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肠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休，入海算沙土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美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于之，欲亦小癌。空拳纸上生死解，直指未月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未了因须还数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。并欲医王争得挫，再欲行禅知见力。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唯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轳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冷拒彻？大象不游与兔竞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山仙地，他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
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仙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渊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的西来白羊子，香娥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宝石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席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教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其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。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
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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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